大家好，欢迎来到以色列实时中文报道。7月22日新闻头条：德鲁兹申请乙级人数翻倍，伊朗停止核计划，胡塞多次袭乙未果，阿塞调停以续关系。国防部官方消息，以军加沙全境打击恐怖目标。以色列国防军南方司令部部队在情报局与辛贝特指挥下，继续在加沙地带全境展开地面与空中联合行动，打击恐怖组织并摧毁基础设施。第36师在加沙南部开展有针对性的进攻任务，目标是消灭恐怖分子并稳固战果。昨晚，幼师旅在汉尤尼斯缴获手榴弹、炸药、迫击炮及战术无线电台。第98师继续在沙贾伊亚和泽图恩作战，在空中支援下，过去24小时内消灭约10名恐怖分子。纳哈尔旅与吉瓦提旅则专注于达拉杰托法赫和贝特哈嫩的地上与地下基础设施摧毁任务。第99师在贝特哈嫩及加沙中部持续推进消灭敌军行动。同时，以色列空军在过去24小时内打击数十个恐怖分子目标，包括炸弹装置建筑、反坦克阵地、隧道和其他设施。叙外交部呼吁已停止袭击。叙利亚外交部发表声明，呼吁以色列停止对叙利亚领土的袭击，并称叙利亚寻求与所有邻国的和平解决方案。叙部族首领称战斗已全面展开。叙利亚东部阿拉伯部族领袖阿布穆罕默德沙伊提向全国及苏维达省发出呼吁，称战斗已全面展开。大马士革国际机场停飞。叙利亚首都大马士革国际机场确认暂停所有航班。以色列向苏维达医院提供紧急医疗物资。昨晚，以色列卫生部向叙利亚苏维达的德鲁兹医院运送了包括创伤急救和生命支持药品在内的医疗物资。以防长称打击叙境目标为必要之举。以色列国防部长伊斯雷尔·卡茨表示，以色列在叙利亚苏维达和大马士革地区的打击行动是防止德鲁兹平民遭遇大屠杀的必要行动。他强调，以色列在赫尔蒙地区设立安全区以保护德鲁兹社群的政策是正确且负责任的，体现出力量与责任的结合。美土限令叙利亚民主力量与叙政权整合。美国与土耳其向叙利亚民主力量下达30天整合期限，要求其与叙利亚政权完成统一，没有其他选择，只能与现有叙当局合作统一国家。巴拉克同时批评以色列在叙利亚的军事行动时机极差，适得其反，并称以色列更希望叙利亚四分五裂，而非一个强大的中央政权。瑞典举行声援叙基督徒集会。叙利亚裔文化组织在瑞典厄勒布鲁举行国际集会，谴责叙利亚境内针对基督徒的持续暴力，呼吁国际社会提供保护。阿塞调停以续关系。阿塞拜疆总统高级顾问哈吉耶夫透露，该国正在斡旋以色列与叙利亚之间的对话。我们与地区所有国家保持良好关系，愿成为以色列与穆斯林国家之间的桥梁。戈兰高地以及德鲁兹人数申请翻倍。过去半年中，戈兰高地申请加入以色列国籍的德鲁兹人数翻倍。此前，该地区许多德鲁兹居民因担心未来戈兰归还叙利亚后会被视为叛国者而拒绝申请以色列国籍。以军首次在代尔巴拉开展地面行动。自战争爆发以来，以军首次在加沙中部代尔巴拉地区展开地面军事行动。以军认为部分仍在加沙的被扣押人质可能被关押在该区域。以军总参谋长发言，以色列国防军总参谋长称，
加沙战役是以军历史上最复杂的战役之一，我们将继续削弱叙利亚与真主党的战略能力，维护我们在该地区的行动自由。对伊朗的战役尚未结束。英雄士兵牺牲，阿米特·科恩19岁，来自霍龙，在加沙南部战斗中阵亡。弗拉基米尔·洛扎36岁，来自阿什克伦，在加沙南部一座布满爆炸装置的建筑物中阵亡。愿他们的家人在西安和耶路撒冷的哀悼者中得到安慰，愿上帝为他们的血报仇。加沙附近城镇火箭警报为误报。加沙边境城镇奥泰夫阿扎响起火箭警报，后被证实为误报。美大使批评25国谴责以色列，针对25个欧盟国家谴责以色列在加沙的行动。美国驻以色列大使麦克赫尔佐格强烈抨击这些大多为美国盟友的国家，恶心。他们对以色列施压，却不针对哈马斯的野蛮行径。加沙受苦只是一个原因，哈马斯拒绝所有提议，因此指责以色列毫无逻辑。伊外长承认核设施遭重创。伊朗外长阿巴斯·阿拉格齐回应称，伊朗核设施遭受严重破坏，核计划已停止。他补充，伊朗从未有意图要将以色列从地图上抹去。伊朗城市遭袭，昨晚数架自杀式无人机在伊朗大不里士市引发防空系统反应，全城响起2声爆炸声。据称无人机击中警察总部，使其发生巨大爆炸，造成数人伤亡。当地街头聚集大量人群，目前无人认领袭击。大多数此类事件被伊朗政权归为意外。川普警告伊朗，美国总统川普警告伊朗称，如有必要，我们将再次打击伊朗核设施。美航母战斗群驶向疑水域。杰拉尔德·阿尔福特号航母及其战斗群正在驶向以色列附近海域。以军空袭荷台达。以色列国防军昨日使用无人机对也门荷台达港的胡塞武装军事基础设施发动打击，目标包括工程设备、军用船只、燃料容器及其他用于袭击以色列与国际航运的设施。国防部长伊斯雷尔卡茨警告称，胡塞武装将为向以色列发射导弹付出沉重代价。也门的命运将与德黑兰相同。以军强调，胡塞武装正试图重建此前遭破坏的恐怖基础设施，并利用该港口从伊朗走私武器。胡塞导弹袭以，昨日胡塞武装在以色列对其发动空袭后，向以色列发射了一架自杀式无人机，但被成功拦截，未触发任何警报。今日胡塞武装又2次从也门向以色列发射攻击武器。凌晨5点50发射的导弹引发全国部分地区空袭警报，以色列空军成功拦截，国防军确认警报为标准安全程序。中午12点20分，胡塞再次向以色列发射1枚弹道导弹，但未进入以色列境内，因此未引发警报。美推动解除真主党武装。美国驻土耳其大使汤姆·巴拉克在贝鲁特表示，黎巴嫩停火协议已经失败，必须集中精力恢复该地区的稳定与安全。他强调，真主党仍被美国视为恐怖组织，美国不会与其接触或谈判。解除真主党的武装是黎巴嫩的内部事务。英国宣布新一轮援助。英国宣布向联合国近东救济工程处拨款2000万英镑，向巴勒斯坦权力机构拨款700万英镑，并为加沙人道援助提供4000万英镑。戈兰地区袭击事件。戈兰地区哈德内斯村发生持刀袭击事件，暂无更多细节公布。以士兵在比利时被捕后获释。以色列外交部表示，
2名在比利时度假的以色列公民，其中1人为现役士兵，被指控在加沙犯下战争罪而遭拘留。此次事件由辛德里贾布基金会推动，外交部和以军介入后，2人已获释。伯利恒反恐行动，以军在伯利恒夜间逮捕一组计划发动袭击的恐怖小组，共逮捕16名通缉犯，缴获2件武器和恐怖活动资金。行动范围覆盖希伯伦等多处犹太撒玛利亚阿拉伯城镇。以色列内部政治争议升级，利库德党内部正推动罢免尤利·埃德尔斯坦担任的议会外交与国防委员会主席职务。利库德党议会党团主席奥菲尔·卡茨宣布将进行主席选举。反对党领袖拉皮德表示，若埃德尔斯坦被撤职，反对派所有议会外交与国防委员会成员将集体辞职。民主党领袖抨击犹太居民行为。由工党与梅雷兹合并产生的民主党领袖亚伊尔·戈兰称，在犹太撒玛利亚地区正在发生暴动，我们过去常说自己是受害者，现在犹太人却在对巴勒斯坦人实施有系统的暴力，没有人处理，也没有逮捕。以色列已无法律与秩序，因为国家安全部由一个罪犯掌控，已展开秘密调查。以色列安全局、警察、税务局及其他执法机构联合对阿拉姆党有关的协助48与阿克萨组织展开秘密调查。调查重点是否存在将公共资金转移至恐怖组织的行为。总结，以色列持续打击加沙与叙利亚目标，伊朗承认核设施遭重创并暂停核计划，胡塞武装多次袭以未果，美航母驶向以色列海域，戈兰高地申请以及德鲁兹人数翻倍。感谢您的收看，请持续关注我们的频道，我们将实时连接世界与以色列。再见。